今天咪咕要带信众来玩一款有趣的手游。信众们有听过 Re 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吗？没有错，就是那部雷姆活泼的轻小说作品。接下来要玩的就是 Re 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改编的游戏，信众们准备好了吗？再来，咪咕就要带大家一边回忆 Re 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的故事情节，一边试玩这款游戏咯。哦，在那个瞬间，一股不好的预感。什么什么？咦？啊！斯巴鲁出现了，斯巴鲁！哦不！見つけてしまったのね。那个坏女人，坏女人！大家还记得第一季的时候，就是斯巴鲁，就是因为他也没有什么主人公特性。各种主角位能都没有，他除了死了，然后呢，一直努力改变结局，拯救艾米莉亚坦以外，没有其他的能力。所以呢，在这边战斗完，斯巴鲁就会看很多次艾米莉亚坦死掉，然后呢，再重新让自己也死掉。啊，太可怜了！艾米莉亚坦加油！虽然米鲁知道他不会赢。哇，这个动画做的好精致哦，堪比阿尼美。艾米莉亚坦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对我的艾米莉亚坦出手！哦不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斯巴鲁为了要拯救艾米莉亚坦，他就发现他自己死掉，然后呢？就会重新回到，就是当初跟艾米莉亚坦相遇的时候，然后就一直重复，一直重复，重复，重复，就只是为了要救艾米莉亚坦。这时候还觉得斯巴鲁是个好男人啊！怎么的讲？接下来呢是手抽的环节，没有错，没有错，快快让我抽，让我抽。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游戏啊，手抽啊，第一次召唤必出艾米莉亚坦，艾米莉亚坦。然后呢，他在抽的时候啊，会有那个贝蒂的动画，贝蒂好可爱哦，艾米莉亚坦好像。私の名前はエミリア。香味都从荧幕里面飘散出来了。确定确定确定。第一次实抽的时候啊，他必中五星。我们来看看咪鲁的第一次手抽会不会中。的次数越多呢，你的属性啊，就是可以召唤的角色的几率就会越来越高，好不好？除了这个以外呢，你还可以更换它的 up 属性，就是意思是说，就是如果今天啊特别想要水属性的话，我就可以直接选有雷姆的水属性，点下去换50颗石头换属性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只抽雷姆 up。不是这样也太佛了吧，就是想抽什么就抽什么。除了花石头更换属性以外啊，每天早上4点就会自动更换 up 属性，所以呢除了花石头，想要省一点的就早上4点起来刷。信众应该很有毅力吧，那么有更新的信众一定会早上4点就开始雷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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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游戏过程中你会获得一些免费的羽毛，像这些羽毛呢就可以进行普通召唤。普通召唤可以干嘛呢？召唤一些强化道具啊，或是一些稀有度比较低的道具或是新之器。那这些新之器呢用来强化我们的角色是非常方便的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蜜露抽到的全部都一星，也太难过了吧，至少给我个三星吧。哇，来了来了来了。那除了比较小的道具之外呢，也会抽到像这种各种角色相关的新之器。像失败的这个新之器啊，就是可以帮那个，就是你们出征之前，出征之前可以帮你的角色加一点 buff。所以呢，抽到新之器的时候呢，要多加利用哦。在角色这个地方呢，你就可以看到你抽过的所有卡牌，强化啊、跟突破啊，还有潜能之类的，都是要在角色升级这边进行哦。那升级的部分呢，你除了收集钱钱之外、口口之外，你还要收集卡片，像是生命提升卡啊、经验提升卡。那突破的部分呢，他这边会说他需要什么东西，像 Emilia 才要突破的话，需要三星的角色回忆录任意，好不好？应该是一开始要升级会比较简单，到后面就会需要什么 Emilia 谈的回忆录之类的，所以呢大家要努力打怪升级。那潜能的部分呢，要等到80级卡片80级以后呢才能突破潜能，就是潜能的部分要后面才能点啊。那我们这边呢先用经验卡升级经验给大家看看，升快快快。然后还有攻击提升卡，除了花钱呢还要花卡片，还可以啦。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新之器啊，新之器呢在我们队伍编程这边呢，你就可以选择每一个角色可以带三个，最多三个新之器。那我们这边呢帮雷姆选个可以加怒气值的好了，怒气回复加十一，让他比较快速可以打大招。那另一个角色蜜露也帮忙装备相关的，Emilia坦也装一个新之器。那新之器这边呢就是可以帮角色有 buff 的效果，除了新之器之外呢还有魔法器，都是可以增加卡片的属性。然后呢魔法器是改变技能的效果，对，没有错。那这边呢从队伍编程这边还可以知道克制的提示，像这一个关卡是怪物是风属性的，所以我们要选火属性的会比较好。那火属性克风属性，风克地，地克水，水克火，这样子。然后光克暗，暗克光，没有错，就是很一般 RPG 常会看到的属性克制啊。所以呢大家把握这个原则。那在一开始的时候你可以点击怪物，知道它是哪一个属性，也知道就是哪一只打哪一只比较方便。那除了这边之外呢技能的部分有分为一般的技能 SPG APG 还有大绝，就是最大颗的那个。那从下面的那个是可以累积 AP 的一般技能，然后呢第二颗呢是APG， 就是消耗右边的星星，右边的星星是 AP， 然后上面那颗呢是有 CD 的 SPG， 就是你时间到了，冷却到了就可以使用。那左下角呢我们的人物卡片下面会有个黄色的标记，黄色的标记呢是怒气值，对，怒气值，怒气值满了之后呢，就可以使用大绝。你看，没有用大绝，蜜露就赢了。看看 Emilia 躺可爱的样子，怪物就拜倒在他的石榴裙下了。耶、yeah! ！Infinity 也加入了大家都喜欢的好感度系统，可以让玩家拉近跟心爱角色之间的距离。没有错，你看，有这么多的角色可以选。那要解锁一些角色的话，你就是要破到某一个程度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就先用 Emilia 砍开刀。那从就是你抽到的一些就是 skin 也可以在这边做变换。那像我们也可以换成最一版的 Emilia 坦。那在这个场景的部分呢，也是解锁条件就是通关主线了，大部分就是通关主线就可以解锁一些比较特别的东西。那多戳几下呢就可以跟 Emilia 坦互动了，你看看，再努力一点，我等等就去救你了。完成二知识关卡呢就可以解锁宅邸功能，没有错。
错，那载体功能呢，好像是会有元气值，元气值呢是上面看到的那个苹果，那每就是30分钟会回复一些元气值，然后元气值就可以用来冒险获得一些食材之类的，那食材拿到了之后呢，就可以到厨房做料理给苏巴鲁吃啦。你看斯巴鲁超饿，他在那边晃，那我们就请雷姆来帮忙，雷姆拉姆帮忙做料理给斯巴鲁吃。那食用后饱足度啊，跟 mana 还有厨艺值都会做上升，那这些呢都是在角色养成上面非常重要的。那大家就是有事没事就要来宅邸这边做料理啊，喂喂斯巴鲁啊，不然斯巴鲁会饿死，他哪一天饿死在这个宅邸都不知道。吃，给我吃！老婆的料理，不管好不好吃，都要说好吃，是不是？你看，他又变得神清气爽了。看完秘鲁的详尽介绍以及试玩，信众们觉得怎么样啊？可以一边回忆原作的剧情，一边享受正宗卡牌培育的乐趣，是一款喜欢 re 从零开始的异世界生活的信众千万不可以错过的游戏。而且有那么多位香香的老婆正在等着大家哦，信众们还在等什么？现在就赶快到官网预约，网址在这里。噔噔噔噔。现在 Android 跟 iOS 平台都开放预约了，想要拿到预约特点的信众们，动作要快，不然就没有办法拿到预约的特点啦。虽然我们不能改变剧情的走向，但是我们可以在游戏里把心爱的老婆养得很强，然后把那些在剧情里面登场的敌人打到他妈妈都不认得。好啦，秘鲁接下来要跟心爱的雷姆老婆培养好感度了，信众们别忘了要去官网预约哦，记得订阅秘鲁的频道，更多影片在这边，还有想看更多的话在这边，噔噔噔噔噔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哦，这样才不会错过秘鲁的影片。